眼药水，我都会放一个眼药水，对，就是类似就这种的，因为眼药水不会被没收啊，是吧？你放其他东西那肯定会被没收的，会说你作弊，我就经常滴一下这样，然后一下就哇超清楚，就像这样。然后之后呢，我就默默的等待，我就把前面的填空题全部空着，不是填空题，选择题空着，反正也看不懂。